表演。接下来呢，哎，还有我们的丽人幼稚园哈，等一下呢要邀请他们上台。在都江话舞共开演之前，我们的活动开始之前呢，我有讲今天一定要好康大方送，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一连串呢，我们要做了几个。刚刚有没有听到我熟丽？哎，我叫熟丽哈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有做了简介，答案都在里面。来，我数一二三的时候，大家再举手就可以。第一题，我想请问大家的是，大家知道今天的活动名称叫做什么？哎，今天的活动名称叫做什么呢？这里有一位小朋友，来。好，今天活动名称叫什么？答对了，恭喜你答对了。工作人员，来，我们的礼物嘞。好，哎，第二个题目也非常简单。嘿，我们全台湾呢，目前还有在产糖的糖厂之一是哪里呢？哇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请淑玉姐帮我们选一个，我数一二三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。来，先放下。好，一二三。好，来，就那个拿气球的逆长，你讲。胡伟，恭喜你答对了，哎，今麦我打人的头嘛，还攻人的尾。再接下来呢？等一下，补充一下，刚刚啊，我们的那你林超哈，我们林副处长哈，他有讲的，副组有共对。现在台湾省唯一纯能为蔗糖，一个所在就是咱虎尾一个地方，虎尾，另外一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善化，哈，善化啊 ，OK， 好，谢谢您。那接下来呢，是我们第三题呢，第三。十二月到三月，恭喜您答对了。来，工作人员，哇，我们淑玉姐要不要也帮我们出几题？是哈、哦，来，我杜江有共轨，胡伟因为制糖的关系与蔗糖的官微啊，所以这个就出来再拍了。